我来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林淑贤小姐，在圣佐治医院肌瘤病房做当值护士。这位是你要找的警官周文斌。嗯，周组长。哦，林小姐你好。你好。林小姐是负责照顾昨天被枪伤的那个疑犯陈彪的，现在陈彪的情况很危险，随时有生命危险。嗯，昨天晚上陈彪跟林小姐说，在11年前他做了一个案子，当时警方没有抓到他，后来警方抓到另外一个人，叫做何国勇，你记得吗？何国勇在和田村谋杀一对老夫妇。哦，我记得当年是我抓他的，那个家伙后来被判无期徒刑。很好，但是现在问题是陈彪说他是真凶，那个人是无辜的。是啊，他说他知道自己快不行了，因为良心过意不去，想把这件事的真相说出来。嗯，而且他还说他认识一位警官姓周，所以叫我来找你。这件案子麻烦你了。啊，对了，我可以走了吧？可以了，谢谢你啊。如果有事我们再联络你。我平时很忙，你们没事最好不要找我。其实我这次也是因为那个病人快要死了，他没有朋友也没有亲人，我才会帮他找你的。你放心吧，我们不会浪费你时间。那就好了。啊，对了，等一下能不能带我出去？我不太认得路。哦，好的，你就去送送他吧。是，督察。谢谢你。陈彪，陈彪，我就是周文斌。周组长，好多年不见了。周组长，你还跟以前一样？我不是来探你病的，听说你有事要跟我说，是不是？是啊。说吧。我这辈子做的坏事实在太多了，但是有一件事，十几年来让我的良心非常的不安。周司长，我想我就快不行了，在这个时候我应该说出来了。
十几年前我是做装修的，有一次给一个老伯做装修，在无意之中看到他的床下藏了一盒金雕，因此我就不怀好意，所以我就在那天晚上带着一把刀偷偷地进了他的房间，想把那盒金条偷走。谁知道刚好那个老伯突然醒了，他拼了命地叫，抓住我不让我走，于是我就跟他打了起来，就这样我就杀了他。陈明，你要不要休息一下？我就连他老婆也给杀死了。其实他们两个都那么老了，一点反抗的能力都没有，我根本就没有必要杀死他们两个。喂，法律援助处给的案件你看了没有？我看过了，觉得胜算不大。哎，我可不这么想啊。你的意思呢？我觉得胜算很大，可以接。你疯了，我们手上根本就没有任何具体的证据，只有陈彪说的那几句话。说下去。那第一，现在坐牢的那个何国勇，他说当年案发的时候跟一个妓女在床上，但是我们根本找不到那个女人能够证明她不在现场。第二，当年作为凶器的水果刀是在何国勇的抽屉里找到的。最重要的就是有一位神父呢，目击到整个案发的经过，看到何国勇逃走。哪个神父啊？马里信神父，很有名的，在这十几年里替一些学校孤儿院做过不少的好事。照你这么说，那就表示不用打了。不对啊，也许那个神父给的证供是假的呢。为什么他要给假证供呢？谁知道，也许他认错人了。再春，你听我说，陪审员一定相信马神父的证供，而且马神父也没必要害何国勇坐牢，对他也没什么好处。我不知道，总之我觉得这件事有点奇怪，不可能一件判了十几年的案子突然间有个人出来认罪，除了那个家伙有神经病了。那就当他神经病喽。你没有听过人之将死其言也善这句话？哼。喂，找我有事？陈彪半个小时之前死了，他临死之前有些话要我来告诉你们。这样麻烦你跟我过来一下。他告诉我，他说当年他很怕何国勇会没事，那么所以给了那个女人一笔钱。什么女人？是做那种事的女人。妓女是不是？是啊。何国勇关妓女什么事？哎，等等，资料我看过了，何国勇提过命案发生的时候他跟妓女在一起，可警方找不到那个女人。是陈彪给了那个女人一笔钱叫她离开香港的。有没有说别的？他还说何国勇当时住在他隔壁，那把刀子也是他放进何国勇的抽屉里去的。看来又有事做了。谢谢你，如果有事的话我们会联络你。是啊。林小姐，你可以走了。走啊。我还是不认得怎么走出去。有批快放，我没那么多闲工夫。你记不记得陈彪这个人？不要提那个王八蛋了，我有机会出去非批了他不可。他已经死了。哈哈，死了，那王八蛋早该死了。
他临死之前承认了11年前那间谋杀案是他做的。哼，现在认有个屁用啊！何先生，你不要冲动。喂，如果你被人陷害要坐一辈子牢，你会不会冲动啊，老兄？说的是。何先生，你记不记得当天除了那个妓女之外，还有谁可以证明你是无辜的呢？喂，这是你该帮我做的，你知道我无辜就跟他们说放我出去。法律的程序没那么简单，我们需要足够的证据才能向法庭提出方案的，所以你一定要跟我们合作。合什么作呀？合作你们应该帮我的嘛。喂，你们要知道，你们逛街吃饭看电影嫖妓女的钱全是纳税人给的，我也有份，你们不做事就会在那儿白搭薪水。何先生，我们是来帮你的，你别把我们当做仇人好不好？帮个屁呀！你们律师会有好人吗？当年那个律师说帮帮帮帮帮我，帮的无期徒刑。还有啊，害我那王八蛋就是当神父那个，我告诉你们，我有机会出去非扁他一顿不可。你说的那个是不是就是马礼信神父？就是那个王八蛋。马神父，如果有需要可能会再麻烦你。没问题，如果有什么可以帮到你们的话，你们随时来找我。现在除了陈彪承认自己是真凶之外，还有时间证人证实当年被判刑的凶手有不在场的证据。神父，你有没有认错人呢？我相信我没认错人。你真的很肯定？我相信当年的判决是公正的。神父，谢谢你耽误你不少时间。啊，再见。再见。文斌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来看小朋友。是啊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马修女，是马神父的妹妹。马修女。神父，你有没有时间？韦神父想见你。哦，那我失陪了。嗯，再见。再见。嗯，你来有事啊？翻案那件事了，现在有新的发展，所以来找马神父想再问一次口供。不过最奇怪的就是他所说的跟真凶说的有很大的出入。怎么会这样呢？除非有一个说的是谎话。三春，你说那个何国勇当年是不是他干的？我知道这个家伙不是好人，但是我相信不是他干的。总之我看不起你们两个。你知道他的底细吗？当然知道了，这家伙以前是出来混的，黄赌毒样样都有份。我以前不知道抓过他多少次了，不过他运气好，每次证据都不够，告不了他。所以我觉得呢，你们不应该帮那个家伙打官司。你说你这个人笨的，我不帮他打就没人帮他。那不一样啊。所以说你几十岁的人还是死脑筋笨就是笨。你又聪明到哪儿去啊？你说我太缺德了。你骂我缺德？本来就缺德嘛。你还敢骂我？缺德就缺德，怎么样？喂，你们两个都不小了，还斗嘴？是啊，哎，没事了，来来，别动了嘛。哎，不管你们了。喂，小鬼，你还坐在这儿干嘛？回家去吧。关你什么事啊？少松不来了，你不用等他了。他没你这么坏呀，他不来会打个电话来的。哎，来来了。你又骗我！我还真是奇怪，你们女人呢都喜欢被人追啊。怎么样？你是不是羡慕啊？你们两个不要再逗了啊！哎，走了，换个地方吧，走。喂，去哪儿？我也要去啊。关你什么事？老跟着我。说的是吗？几十岁人还跟小孩子一样，去到哪儿跟到哪儿。你怎么喝两杯柳丁汁就说喝醉了，自己不知道自己。喂，我真的很闷啊，让我陪你去吗？来吧，跟着来吧。喂喂喂，那我呢？你们不用陪我了。有李先生陪你就行了。讨厌。拜拜。喂。来。哎呀。喂，哎妹呀，什么？雪姨自杀？我来帮你啊。下来让我看看。
看一把车头打开。哎，不用了，我赶时间呢，谢谢你。去哪儿？我送你。不用了，我坐计程车，谢谢。送送你，反正我也没事。很对不起，我现在真的赶时间，我不能陪你去兜风。我有个朋友自杀，我要赶去医院了。这里真的没计程车，别再等下去了。已经到了。谢谢你。程正，希望你朋友没事。程舟，怎么他送你来的？哦，我的车子坏了，刚好遇到他了。哦，哎，对了，雪姨怎么样了？不知道啊，我也是接到阿梅电话才来。梅，阿梅，雪姨怎么样？医生说她没什么了，我看我们出去再谈吧。哦。雪姨怎么会这样的？是啊，我也不知道。我一回到家里啊，就看见他躺在床上，满身都是血，我就马上报警，然后找你们喽。你怎么不看着他呢？你明知他情绪不稳定吗？关我什么事啊？我要上班的，现在弄得好像是我不对似的。其实不能怪阿妹的。阿妹，阿妹，请问两位是不是王雪姨的朋友？啊，是我姓陈，是这里的主治医生。陈医生你好。你好。你好。啊，对了，我想问一问你啊，王雪姨现在的情况怎么样？她失血过多，需要休息。我想两位还是不要打搅她了。我们明白。现在医院里面头等病房都满了，我明天再把她转过去。啊，谢谢你。不用客气。有什么事可以随时找我。麻烦你了。别这么说，我和世红是老朋友了。世红？李世红啊？李世红。是啊，她刚才打电话给我，叫我看看有什么可以帮忙的。原来是这样。我还有事要做，有空再跟你们聊吧。麻烦你了。不用客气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你的朋友真是交友广阔啊。喂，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我说真的，李世红比我印象中好多了。可能这个世界真的没什么大奸大恶的人吧。我想我们对他可能有点偏见。嗯，只是你吧？你没有吗？好吧，我也有。妈，那你朋友怎么样了？哦，你说王雪姨啊？嗯，她今天早上醒了。有空开解开解她。嗯，年纪轻轻就想自杀，太不爱惜自己了。哎，不过一个女孩子受了这么大的打击，需要很多时间去克服的嘛。嗯，有时候生存本身就是一种奢侈。有很多人极力想生存下去，都没有机会。妈，你怎么突然这么多感慨了？没什么，因为说到你朋友，突然间想到的。来，两位小帅哥，今天叫你们来，告诉点资料。我们还是不太明白你的意思。是关于害我那家伙。你就说马神父。嗯，是。十几年前，他跟我住在同一个村子里，他的妹妹长得又白又漂亮，我早就想动他了。
结果有一天呢，他家里没人，我总算弄到手了。什么叫弄到手？哎呀，都是男人，不用讲的那么明白吧？啊，上床。他自愿跟你上床啊？那个妞啊，明明想，还装得像贞洁烈女一样。这么说你强奸了她？哎，那你说的啊，我可没说。你这是犯法的。犯法就犯法喽，他现在也害我喽，他知道他没证据可以告我强奸他妹妹，就害我来报复喽。那你们二位是聪明人，像这种事啊，应该一看就清楚了。还有啊，你把他妹妹找出来一问就清楚了。怎么样，资料有用吧？啊，有。于马李信，请以至诚发誓，与所作之证供均为事实，即事实之全部，并无虚言。1982年11月7日晚上，请问你还记不记得当时看到了些什么呢？我还记得当时何国勇从曾先生家里出来，他手上拿着一把有血的刀和一个饼干盒。你这个混蛋，你根本是在陷害我，那小心我拿刀劈你。被告请冷静，这里是法庭，请遵守法庭的纪律。他在陷害我啊。马神父，为什么案发后你第一次给警方的口供没有提到见过被告呢？因为我不敢肯定当时我见到的就是被告。那你为什么后来又会肯定你看到就是被告呢？因为在案发第二天早上被告出现的时候，他所穿的衣服和案发当时从曾先生家里出来的人的衣服是一样的。那在案发之前你有没有见过被告呢？有，在案发的前一天我看到被告在跟两名死者大吵大闹。你知道他们在吵什么吗？知道，当时何国勇向曾先生借钱，曾先生不肯借给他，于是他们就吵起来了。谢谢你，法官大人，我没其他问题。哎，小春，我打过几次电话去医院，那位林淑贤小姐失踪了。啊，不会吧，她去哪儿了？我怎么知道去哪儿了？医院说她已经3天没上班了，曾经打过电话回去请假，但是没说去哪儿。喂，老兄啊，她是重要证人呢，怎么能不见呢？有没有打去她家？当然打过了，可是她家里没人听啊。哎，那可就糟糕了，没戏唱了。你不要绝望，我再想想办法。希望奇迹出现了。你今天精神好像好了很多啊。以后不要做傻事了，没有解决不了的事。哎，吃点水果吧。是啊。啊，吃点，我帮你剥皮。吃点水果。姨，来了很久了。阿妹，你刚下班呢？是啊。怎么，雪姨今天胃口好不好一点？你替我请他们出去。你们出去吧，等一下我来找你们。嗨。嗨。雪姨睡着了。你很久没有来看她了。是啊，最近我比较忙一点。其实呢，她这个时候是需要别人多多关心她的。嗯，我知道。知道就不应该不来看她了，是不是？可是我觉得我作为她的朋友，我已经尽了我的本分了。过些日子公司派我去马来西亚，我会离开一段时间，所以我想跟你们商量一下，希望你们能够照顾他。照顾他不是问题，但是你在这个时候离开他好像说不过去。可是我有我自己的生活，我也有我自己的事要做，我不能为了他放弃我自己的工作。哎，我们明白，又不是我让他变成这样的。进来。江先生，有位林小姐找你。她现在哪儿？林小姐，请坐。你上哪儿去了？我到处找你。我去了澳门。我真怕找不到你。你明天要上庭了，知道吗？我知道。你是不是有什么问题？难道说你明天不想上庭了？是。为什么？我知道我上了法庭一定会说错话的。不会的。一定会的。那林小姐，
你知道你的正宫很重要的。就是这样，我才害怕。不要对你自己没信心，好不好？我很怕那种地方的。林小姐，你不用害怕，我也会在场的嘛。你可以当作跟我聊天，你只要将那件事从头到尾的说出来就可以了，其实非常简单的。到时候你真的会在吗？当然了，我会陪着你的。要不这样好了，我跟你再看一遍这份口供，看得熟为止，好不好？你听我说，我对你很有信心，我不会看错的，真的。嗯，好吧，那我试试。于马玉珍，今已至诚发誓，于所作之证供均为事实以及事实之全部，并无虚言。请问你还记不记得在82年11月7日晚上8点你在哪里，而且做了些什么？我记得，当时我在家里准备睡觉。那天晚上有什么特别的事发生吗？那天我进房间没多久，我哥哥就来敲我的房门，叫我出去了。你哥哥是不是就是较早前做供的马礼信神父呢？是，请你说下去。他叫我别做声，说听到外面有一些很特别的声音。那你听到什么声音？我听到隔壁曾先生家里好像有人打架纠缠的声音。那后来发生了什么事？我们就开门想过去看看发生了什么事，刚好看到一个男人从曾先生家里走了出来。那你认不认得那个男人是谁呢？他是何国勇。马兄弟，请问是不是你自己认出那个男人就是本案的被告何国勇呢？是我哥哥告诉我说那个男人是何国勇。这么说，你当时根本不能肯定那个男人就是被告了。是的。马兄弟，请问你以前认不认识被告呢？认识，我们住在一个村子里，常常都会碰面的。你会怎么形容你跟被告的关系呢？很普通，没什么特别。请问你是不是在1982年10月27日曾经报案指被告强奸你呢？反对，法官大人，问题与本案无关。法官大人，证人跟被告的关系是足以影响当时证人指证被告的动机。反对无效。证人，请回答辩方律师的问题。是。结果怎么样？警方说证据不足，没有起诉他。这件事情是否引起你和你哥哥对被告的憎恨呢？反对，法官大人。于是你就诬告被告？反对。指他是杀死曾氏夫妇的凶手是不是？反对。辩方律师对未经证实的事做出猜测的结论。反对有效。法官大人，我问完了。照你所说，马神父跟马修女给的口供全部都不是事实了。全都不是事实。当时男的没做神父，女的也没做修女。那我告诉你们啊，这件事他们两个故意陷害我的。哎，女的引我上床，然后假装烈女后悔了，又跟他那个大哥告我强奸她。哪有人这样的？大家都是成年人嘛，高兴上床了是不是？哎，他们因为告不了我呢，就陷害我说姓曾的夫妇是我杀的。警方在你房里找到的凶器和死者用来放财物的饼干盒又怎么解释呢？陈彪住在我的隔壁，他进我房间里放什么都可以啊。陈彪为什么要栽赃嫁祸给你呢？我跟他借钱没还他，所以就吵了起来，我们闹翻了。他自己干了坏事就赖在我的头上。当年案发的时候你在哪里？我说过很多次了，我在玩姑娘。请问你记不记得在1982年11月7日晚上你做过些什么，跟什么人在一起，发生过什么事？我记得当时我在旺角博兰街德宝大厦8楼1座，我和被告在一起。后来发生什么事？后来有个男的叫程彪的给了我一笔钱，叫我离开香港。你有没有照他的话去做的？有，后来我就去泰国了。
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83年6月。请问你在案发之前认不认识被告呢？不认识。请问你当时一晚上要接多少个客人？平均12-13个吧。为什么在12-13个当中你会特别记得被告呢？记得就记得咯，也没什么特别的，其实每个客人都一样的。谢谢你，法官大人，我没其他问题。林小姐，请问你的职业是什么？我在圣佐治医院当护士。你是不是曾经接触过陈彪？是。陈彪有没有跟你说过些什么？有，我知道的我都告诉江成宇了。早，早，马修女，又来陪小朋友玩啊？啊，对，怎么没有看到马神父啊？他有点不舒服，在房里休息。他没什么吧？他心脏一直不大好。他已经看过医生了。其实马神父这么操劳，应该多注意自己的身体。也许近年来他的工作实在太多了，无论是学校了、教会了，或者是孤儿院，他样样都要亲手去做。也是最近那场官司，对他造成很大的压力。如果需要我帮忙的话，你随时找我。谢谢你。不用客气。一、二、推开。哎呀，江太太，怎么了？你没事吧？没事没事，谢谢谢谢。哎，哎呀，你还是别动了，休息一下吧。来，慢慢的走，去那边休息一下。哎，江太太，你在这儿坐一会儿啊。谢谢，谢谢。本来放射治疗已经控制了你胃部的癌细胞了，但是我们现在发现你胃部的肿瘤比预期中的大，放射性治疗可能已经没有效了。医生，你当初说过接受电疗就可以没事了。对不起。现在你的病情的确是出现了变化，江太太，江太太，啊，你没什么吧？我真是不明白，当初你说我进展的不错，怎么现在会变成这个样子？哎，以现在的医学，我们还不能够完全战胜癌症，这点你应该明白。不可能这样。如果到了最坏的情况，我就考虑给你动手术，切除部分胃部组织。江太太，我希望你要坚持下去。哎，小姐，请问里面那个病人到哪儿去了？到下面花园去了。哦，谢谢。今天天气挺好啊，出来晒晒太阳很舒服。我带了几本杂志来，要不要拿给你看看？你房间的电视天线有问题，我跟他们说了，他们会帮你修理的。你告诉我，我有什么地方可以帮你的？如果你不告诉我，我最多能够在这儿陪陪你。你告诉我，我到底有什么地方可以帮你？哎，你告诉我，我能做的我一定做。我想出院。啊？我想出院。进来。喂，妹妹，今天过海吃饭。喂，怎么无缘无故过海吃饭呢？我约了客人，今天我没车。哼。我才懒得理你呢，我呢决定不吃了。喂，别这样，我求求你们。喂，兄妹一场，别这么残忍嘛。
你车买来就开的吗？不然那买车干什么呢？哦，好啊好啊，我现在马上来。谁打来的？马修女，她说马神父找我有事。发生什么事？我不知道，我也想知道啊。马神父。我以前觉得神给我的考验似乎太严厉了，那时候我不明白为什么要给我妹妹这么痛苦的经历。我知道神有他的旨意，但是为什么偏偏是我妹妹呢？这件事发生了之后，警方抓了何国勇，我以为神会惩罚他，谁知道却令我失望，他居然无罪释放。你还是回房休息吧，要不要找医生？那时候我只是怀疑神的旨意，直到何国勇再次被抓，我居然以为可以背着神做些他不知道的事。马神父，你并没有必要跟我说。我只是不想再错下去了。唉，其实当年我没看到何国勇进曾老伯家，也根本没有看到他从老伯家里走出来。虽然当年的口供让他关进了监牢，但是我一直都很后悔。这么多年以来，你做了这么多事，已经做出补偿了。每一个人对自己的行为都要负责任。我知道，我自己犯了一个很严重的错误，我一定要承担。不然的话，我跟何国勇有什么分别呢？唉，所以。我为自己做错的事做出忏悔，但是我仍然觉得能够把真相说出来，这样做才是我最大的解脱。我愿意承担一切后果。我现在想麻烦你做我的代表律师，替我通知警方，说我现在愿意出庭，把真相说出来。好，我答应你。再见。再见。再见。不行了，你们两个不看着我没用啊，有什么事我有权知道。喂，那妞干什么啊？法官大人，前天上午马礼信神父已经承认当年曾经做假证供，但是由于马礼信昨天晚上因为心脏病并发不幸逝世，所以他已经无法出庭陈述有关证供。不是什么意思啊？是这什么意思啊？苏军，你耍我啊？现在大家都知道真相了，居然不把我放了。喂，你们是不是在耍我？坐下。虽然所有的证据都已经齐了，但是最重要的两个证人陈彪和马神父都在重要关头过世了，所以从前所有的证物全部无效。简直莫名其妙，从前说有的打，现在又说没办法又要坐牢。喂，小子们，那这次呢，你们一定要替我打赢，我警告你们，
打不赢呢，我一定不放过你们。我外面有很多兄弟，你们要当心一点，听见没有？你恐吓我们两个？是又怎么样？何先生，你要知道，你待的那个监狱，有一大半人欠我的人情。如果你要跟我斗的话，我一定奉陪。喂，你想吓唬我？像你这种人坐一二十年牢，便宜你了。走，慢慢坐。谢谢。我们以6-1的比数裁定被告何国勇，在1982年11月7日谋杀曾氏夫妇，罪名成立。嘿，你们耍我！喂，苏俊，我玩的那姑娘也来跟你们说过了，你别害我啊！被告何国勇，以1982年11月7日被控谋杀曾氏夫妇，于1983年3月12日经审讯后，被裁定谋杀罪名成立，被判无期徒刑，但由于出现新的证据，所以发还重审。现在，本席宣判，被告何国勇谋杀罪名成立，维持原判。你们故意整我啊！明明是那个王八蛋陷害我的吧？来，两个王八蛋看着我！喂，两个王八蛋，你们不理了。喂，哎，你呀，你现在在哪里啊？跟我猜的一样啊，当然吃过了，不吃啊我就饿死了。那好吧，啊，那你就做你的事吧。好了，我们下次再碰面好了，拜拜。麻烦你帮那位小姐一起算。那位小姐已经把你的账给付了。谢谢。如果你有心请我吃饭的话，下次找间好点的餐厅。好点的餐厅，我怕请不到你。为什么请我吃饭？是不是开始觉得我没那么讨人厌了？事实上呢，我是想借这一顿饭向你道歉。道什么歉？上次在医院，我以为呢你是想接近我，所以才会那么做的。后来我觉得我自己很不对，我不应该怀疑你的动机啊。谢谢你啊。你想知道我真正的动机吗？我现在不只是欣赏你。拜拜。拜拜。而非关心。